大家好，我叫陈依林，我今天要给你朗诵的是《你是人间的四月天》。我说，你是人间的四月天，笑响，点亮了四面风，清灵在春的光艳中交舞着变。你是四月早天里的云烟，黄昏吹着风的软，星子在无意中闪，细雨点洒在花前。那青的娉婷，你是鲜艳百花的冠冕，你戴着，你是天真庄严，你是夜夜的月圆。雪化后那片鹅黄，你像新鲜初放芽的绿，你是柔嫩喜悦，水光浮动着你梦期待中的白莲。你是一树一树的花开，是燕在凉天呢喃，你是爱，是暖，是希望，你是人间的四月天。